边还有很多，我们走快点。自己走。自己走，自己走。是的吗？请问一下，那台车是我的。我只会狗粮自己的。什么？小金，过来看恐龙。你在看苍蝇啊？苍蝇。脚夹放下去，走出来了。是我的电话。嗯。有电话，你一直没有挂好。嗯。你们在干什么呀？干什么？不能吃东西，你要吃东西，今天不能吃东西。王宝琴。黄宝静。
宝鸡，那是小妹妹，要轻一点。这个有兔子呀，好可爱的兔子。走过去跟妈妈小声说。是不是一定不要拍狮子呀，难怪搬到家来呀，狗老化的人。对啊，你看这个蓝色，你看这个黄啊，黄的都，还有黄的。哎，这个不错。在录像啊。还有黄一个东西吗？没有嘞。录像内存不是会很那个。这个是黄一个东西的。走吧。前面还很多地方可以。有吗？有，拍到了。帮香蕉贴上眼睛吧。香蕉就是这个吗？白色的。香蕉在隔壁。可能他只能贴那边，那贴回去这边好了，好不好，请。有羚羊先生，羚羊太太。妈妈，小声一点。哎，宝静，那个猪猪姐姐，那个猪猪给弟弟玩，这边粉红猪。看阿姨手手，对，不是这个积木，对，给他玩。我都在台湾。来，看看这个，舒服吗？我也来坐一下。大沙发，小声点哦。好舒服啊。琪琪嘞已经没有位置了。好，我在玩大鸡，我打下一家大鱼。还是现在要上课，可是都不行，不用上课，这里已经坐满了。啊，我好高。你要掉下来吗？我在这里。我在下面。还有你不要和我玩。上课哟。我不想把鞋都已经红光了，我不要和我讲这样，我和郭芬一样很聪明才能。
是什么？为什么那么清晰？